Hello，大家好，这里是一个在老家过年的离家小妹，因为我现在都不知道今天是几号。今天河南下雪了，昨天晚上我一直有点咳，然后感觉有一点点发烧，然后现在跟我妈去诊所量一下体温，看有没有事情。我真的吓死了，我没有接触过武汉回来的人啊，我也没有出过门，你们放心，而且我也戴了口罩。我妈也戴了口罩，我爸也戴了口罩。哎呦，爬个坡好累啊 ！Hello， 不让看病，只能拿药，就这么严格吗？现在？但是我还是量了量体温哈，36度4，不烧，一切正常。反正你们也不关心是吧？本村的啊，拿个药还行。然后外村的就不让看病，就不让接触，人员也不让流动。这样也挺好的。我回家喝个感冒灵就行了。他给我拿了感冒药，就是这个感冒药，2块。这雪下了还是小啊嘛？是不？别打，该脚底还得脚底，是不？其实下雪也不冷啊嘛，是不？滑雪才冷。你这春天可下起来雪了。跟你们说，我妈每天身上都是香香的，她还收拾自己，我在家脸都不洗。你们不会取关吧？我手机马上没电了。大家再说。总之呢，就是没啥事儿。你们也要保重身体。武汉加油！奥利给！手冷死了，举了半天，这街上一个人都没有，可能是因为下雪了。看来大家对这个肺炎呢还是比较重视的，不错。我们也回家了，拜拜。